好，那我们就来做一些练习。例题，取20公克10°C 的甲乙液体，然后加热，有个图，然后问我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OK。第一个，我们用同一个热源加热东西，在相同的时间，它会放出相同的热量。不管散热的话，就全部都被东西吸收。所以加热一样的时间，它们的吸热会怎样？一样。所以选项 A 跟选项 B 都是错的。那么达到30°C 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出来，从图上面可以看出来，我们要达到30°C， 我们要达到30°C 的时候呢，我们的甲呢只要4分钟，可是乙呢要8分钟，所以甲经过的时间比较短，所以呢就表示所以表示它的吸收热量比较少，所以选项猪呢错了。然后呢，加热一样的时间，我们给它加热一样时间，比如说加热8分钟或什么分钟，啊，这个到40°，这个只到30°，然后它们的甲的温度上升比较快，然后呢，所以呢就什么，甲的比热比较小，啊，甲的比热比较小，所以我们答案就选的就是 C， OK。有问题吗？没有，就是比热大的男升男降，比热小的一升一降。好，换你们，谁是对的？你们的那个讲义里面，你可以知道答案是复选吗？你可以告诉我谁啊？甲乙还是丙丁，还是甲丙还是乙丁？好，来，谁是对的？你们班有15号吗？没有。31号谁？31号是谁？你选谁？你念那个甲乙还是丙丁还是什么？啊，乙丁，你坐。答案。直画一刀，表示加热一样的时间有一样的热量。然后呢，发现呢 ，A 的温度上升比较多。公式呢 ，H 等于 2ms delta T， 热量一样，质量一样，比热不知道 delta T， 所以表示比热大 ，delta T 小，难升难降。OK， 所以呢，乙是对的。那如果反过来，我们如果是比热相同 ，H 等于 2ms delta T， 比热一样 ，m 乘一乘 delta T， 那就变成质量大的温度变化小，质量小的温度变化大，所以猪是对的。对不起，丁是对的，所以我们答案呢选的是猪。这就是我们的练习05 ，OK 吗 ？OK。